养了呢？我就知道你要问我腿不保养，所以我特别带了秘密武器要来分享给大家哦。像我的工作啊，常常要站一整天，有时候回到家发现腿又酸又胀，真的很需要靠按摩来放松我的腿部。噔噔，这台美腿机我家有一台哦，而且它是 Osin 为了40周年的大改款，大家应该都有听过敲胆筋可以瘦腿，这台非常贴心哦。这样子拉起来，它就可以在你大腿这个位置按摩敲打，你就不用自己还要努力的敲努力的敲，可以放松的看电视咯。它可以依照腿型调整宽窄，它还有加热功能，还有6种按摩程式哦。那我们先来按小腿吧，这样好舒服哦，因为我很喜欢它这样捏紧以后放松的感觉，而且我本身是吃蛮重口味的，所以这个力道对我来讲蛮刚刚好，也不会过头。像最近天气比较冷啊，像我在家自己用的时候，我会开启加热功能，因为像女生冬天很容易手脚冰冷，这样子可以觉得脚非常的舒服，而且它让你的血液循环更好。除了小腿之外，它的脚底按摩非常厉害哦。你们看，它上面有2个垫子，就像这样子把你脚背压住。像有些按摩机它可能没有压着，你按的时候脚会跑掉，它就是像师傅一样把你手压着，然后下面有滚轮按摩你的穴道，真的超级够力的，超级舒服的。这就是我保养美腿的秘密武器，分享给大家哦。我教他哦，现在直接了吗？那我给你最强的。真的还蛮有力的。现在哪里最有感？我觉得脚底超舒服。脚底哦，脚底就是把你对抓起来按摩。